夯土上不长草，基本有这么几个原因。第一呢，当时西夏的夯土技术比较成熟；第二一点呢，就是我们北方的雨水比较少。另外一方面就是实地考察，西夏陵的夯土当中呢有一些白石灰的成分，这些呢都导致西夏陵夯土建筑上很难长草。西夏陵每一座帝王陵园当中，基本上都会用到几万立方米的夯土。